稀罕了。娘子，双月夫，莫非你舍不得做偶然下来非呀，秦邦對外企野心。趙國兵微難抵禦，山河悲色鴉變，國祚漸飄搖。窗前熟讀萬卷書，燈下常誇百世才，待兔兒十處，空為人痴笑。願憑群力挽山河，望展才華驚天下，全心與愛慕，立志保當朝。分離孫女一滴多，報國血流千杯事。娘子，為夫此去，乃是巾幗救民，又何須流淚呢？哦，娘子，我見你眼中藏淚，莫非難捨難離？我不應為雙月夫此去哭的，我應該為雙月夫此去而自年朗誦看笑，我三歲天燈問報曉，不讓原諒
此故在何年？因見十馬里哀鴻，成我偏。因見長春苦事，遠如初官府此去獻茶舊夢。不任秦寒松百歲經霜雪，我比寒松蒼勁更驚叫。好一個寒松蒼勁更驚叫，默默前途多相康康大道雪行思。擔苦事有強春，更痴心如一腰。娘子，時光不早，我們起程去吧。哎呀，鳴鑼喝道，定有官員路過。此處崎嶇小路，如何躲避呢？